你别恶心了，滚！你是真肚子疼还是不是？你是干啥了？你放屁？今天肚子不舒服，就是老放屁，不知道咋回事。你别恶心了，滚！你别拉着了，少远的远。哎，不行，忍不住。你恶心死我了！你快！你是不是拉着了？哦呦，今天不知道吃啥了，不知道咋回事。你是不是故意的？你拉着了是吧？你看，快拿点啥药？我没药呢，你上厕所去。不是，你不是那个啥吗？你不是？我的奶奶呀！你让人崩着了。你起来，你要我的药店弄得乌烟瘴气，你上外边放去。不是你那个啥，这个你闻一下看。啥味儿嘞？你闻一下，过下肺，看是啥症状。我闻不出来，我看不出来。我的乖乖。你看不出来，你闻就行了嘛。我也闻不出来，我闻着一股的那个啥味儿，闻不出来。没有啥，这个。你上外边是不是消化不好？有没有那个促消化？我的娘哎！你有点笨死行了。没烫住嘴吧？你烫着嘴。没事，我看你光鬼变的你，光吧嗒嘴，恶心死了。我还以为烫着你嘴了呢。烫着你的嘴。上来去。哎呀，那你到外边去。我先到外面先放好。你到外边要帘子给我掀起来。你快！要是房子里弄得臭烘烘的。我先上个厕所。赶紧！我娘哎！